小雨，今晚有双子座流星雨，晚上一起看吧。好期待啊！那等我下班，晚上一起看。小雨，今晚在杰克苏餐厅，我们一起吃个饭吧。表哥，我晚上有约了，真的不行。被拒绝了。你是谁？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可以帮你，今晚你在餐厅等他，我一定会让他去的。你是小雨朋友？我怎么没见过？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。小雨，今晚我们吃个饭。你怎么来了？不是说好了看流星雨吗？8点我在杰克苏餐厅等你。真奇怪，突然来这么高级的餐厅，难道、小雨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沈天呢？你的小雨在我手里，你不过来会后悔的。小雨呢？来得真快。我骗你的，就想让你来陪我吃个饭。我没时间吃饭，家族联姻只是他们的决定，我从来没有同意过。先走了。陪我吃个饭，我一定不再找小雨的麻烦。沈天，你在看什么？没什么。我们就吃这家吧。